我小时候，爸爸身体不好，我经常在医院照顾他，日子过得很艰辛，也很孤独。但幸运的是，在那个时候，我遇到了一个人。后来，爸爸去世了，我很伤心。是他一直陪着我。奶奶，能借一下您的相机吗？啊，可以。谢谢。看你一个人在里面玩得好开心啊，都拍了些什么呀？不知从何时起，我渐渐感受不到他的存在。老温，老温，老温。知道，你一定会来。这世上当真有这么像的人吗？我不知道他是不是那个人，我只知道我的心开始不受控制，目光总是被他吸引，情绪也因为他高低起伏。老温，阿旭，喝酒了。山河不足重，幸得群贤，重在遇知己，似我心。能和我这位知己，执子之手，浪迹天涯，坐看云舒，诗酒江湖，潇洒走一回，方才不枉此生。留下来的人才是最痛苦的。你原谅我这一回吧。你竟然等了我这么久，对不起，我应该早一点想起来的。我想恋爱结婚，我想和你结婚。谢谢你，终于找到我了。从今往后的每一天，都有我和你相伴。我好像做了一个很漫长的梦。你梦到了什么？梦到你身上也是有光，我的光芒。你我若是活着离开此处，你愿不愿意跟我从此持血以兵，没完没了的活下去啊？余生与你老温有几善缘，终于持血以兵，又天地无耻。你活着给太阳晒着，还有个人的名字阿旭，给我这么叫。老温真的挺好的。喝酒了。随风起落，纵看天地间。